北冥有声。我有一座恐怖屋，第570集，陈哥配合警方将水库里的尸体打捞了上来，随后他离开了水库。凌晨4点多，陈哥回到自己的鬼屋，推开大门，他直奔地下而去。他和从来没有见过修建在水下的恐怖场景，对这个新解锁的场景很是好奇。走过阴暗的阶梯，陈哥发现在牧羊中学和活棺村中间又多出了一条小路，只能容许两人并排经过，向地下更深处延伸，走在其中感到非常压抑。光线昏暗，空气有些潮湿，陈哥隐约听到了水波的声音。通道尽头是一片漆黑的水面，水上漂浮着一艘小船，船是木质的，最多只能坐两个人。没有船桨吗？陈哥将钢轨扔进水中，出乎他的预料，水有些深。坐上小船，陈哥把手伸进水里，缓慢向前滑动。这设计有点变态啊，要想让船移动，必须要用手来划水。如果在这时候水里藏着的怪物和鬼出来，船上的人该有多绝望啊。出于安全考虑，陈哥决定等会儿去道具间做一把小型木桨出来，以备不时之需。扶着墙壁，小船继续向前，双生水鬼场景只有牧羊中学一半大。好歹也是个二星长桨，不会这么简陋吧？陈哥坐在船上，拿着手机照明，水下的钢轨突然冒出了头，他双手挥动，指着水下。你说水下有东西？陈哥想了想，觉得很有可能。水面开阔，小船又没有给船桨，船上的人只能用手来划船，这样很可能被水里的东西给拖下船。水火无情，不管什么时候，安全都是最重要的。陈哥为了保证游客不会出现意外，他脱去还有些潮湿的外衣，又一次跳入水中。使用音筒，陈哥很惊讶地发现水面下简直就是另一个世界。双生水鬼场景是倾斜的，越往里走水越深，水下的东西也就越多。靠近入口的水下沉着一些日常生活中经常见到的东西，有破旧的沙发，倾斜的桌椅，破碎的灯具，就像是几个房间被沉入了水底一样。死者生前的住所。再往前的河底塞满了破碎的娃娃，一张张残缺的脸就镶嵌在底部，盯着水面上的小船。娃娃碎片再往前，停放着数量众多的光果，它们堆叠在一起，将水下地形弄得十分复杂。这个场景暂时还不能对游客开放，没有配套的设备很容易出事。在水下遇到吓人的东西要比在地面上恐怖10倍，可惜的是风险太大了。陈哥是开鬼屋的，他对自己的定义也是服务行业，水下场景是个很好的方向，但那必须要在配套设施成熟以后才能尝试。也不算完全没有，以后我可以把抓到的水鬼都放在这里。陈哥和钢轨合力将小船推到岸边，然后他抱着自己的外衣原路返回。离开前对钢轨吩咐道，你我就先留在这里吧。钢轨性格懦弱，给他一个水缸，他就可以安安稳稳在里面待上几年。他这性格真的有些对不起他的长相。你看见游客偷跑进来，记得劝阻他们离开。如果他们落水，你一定要把他们救出来，明白吗？陈哥交代完钢轨后还是不放心，他又跑到工具间里做了一个路障，放在了场景入口。谁能想到我的鬼屋里竟然还会有水下场景？陈哥看着自己的鬼屋，内心油然而生出一种自豪感。在他的打造下，鬼屋里有了医院、学校、村庄、住宅区，现在连微型人造湖都有了。恐怖屋现在才升级到战力迷宫，技
继续解锁下去，我这恐怖屋会不会成为一座由无数怪谈和惊悚传说组成的地下城？在刚获得黑色手机的时候，陈哥曾在任务信息里看到过噩梦之城几个字，他觉得那应该才是恐怖屋的最终状态。处理完了这些，陈哥将湿了的衣服放入卫生间里，简单的清洗了一下，然后回到员工休息室。他刚准备上床睡觉，自己的手机却震动了起来。李正在这时候给他打来了电话。李顿，有事吗？黄玲的老公找到了。李正语气不是太好，他们那边似乎遇到了麻烦。陈哥突然坐起身，把刚拱到他身边的白猫吓了一跳。你们在哪儿找到的？我们查看了沿途监控，最后在白龙洞隧道入口处找到了他，当时他已经陷入昏迷。白龙洞隧道？陈哥觉得这名字有些耳熟，他眼睛慢慢睁大，白龙洞正是他之前做噩梦任务时去的废弃隧道，他就是在那里第一次看到年幼的自己被杀害。黄林的老公在白龙洞隧道入口处昏迷，这是陈哥没有想到的。顿时他开始思索起来。影子极其狡猾，他可能已经预感到了一些事情，所以提前逃离。可他为什么会去白龙洞？这是在给我暗示，还是说那隧道里有他需要的东西？黄玲的老公昏迷在隧道外面，这是不是说明他已经被影子抛弃？或许隧道里有影子备用的身体。脑海里浮现出了数个问题，陈哥也想不明白。他看了一眼时间，对李正说道：李顿，我能过去问他几个问题吗？我们在医院，医生正在检查贾明的身体，他意识模糊，思维混乱，恐怕暂时问不出什么东西。那让我见他一面可以吗？陈哥想要亲自确定影子是不是还在贾明身上。得到李正同意后，陈哥换了身衣服，马不停蹄地赶往人民医院。一晚上的时间，陈哥在乐园门口进进出出几回，一开始看门大爷还跟他打招呼，后来大爷都觉得有些累了。早上六点多，陈哥来到人民医院，有两间病房门口都站着警察，他刚准备靠近就被人拦了下来。我找市分局的李正队长，之前我和他通过电话。陈哥报出李正的名字，其中一名警察觉得陈哥有些眼熟，看了好一会儿，竟然认出了陈哥。李队交代过，跟我来吧。那警察将陈哥带到了左属第一间病房外面。贾明就在这屋里，他精神状态不稳定，你别说什么刺激他的话。明白。陈哥说着，又朝旁边的病房看了一眼。这屋住着贾明，那屋里住的是谁？他老婆黄林。我们今晚先去的黄玲家，发现黄玲状态很不对劲，就跟服用了什么药物一样，所以我们也把她一起送到医院来了。辛苦了。陈哥轻轻推开病房门，李正和另外一名女警坐在距离病床一米远的地方，正在和病床上的人交谈。听到房门被打开的声音，屋内几人都看向门口。本来这也没什么，李正和女警早就知道陈哥要来，所以表现得非常淡定。可就在李正准备和陈哥打招呼时，病床上的贾明却突然尖叫了一声，他脸色煞白，直接跳到病床另一边，情绪激动，颤抖着指向陈哥。鬼，他是鬼，他是鬼。